我们来了。我们现在开始看一部新动漫，叫做《电锯人》。对，之前有朋友推荐那个剧场版，但是因为我们之前没有看过那个《电锯人》，然后语旭建议我们还是先从这个动漫开始。对，不是，就主要我也没看过。而且这个就是临时那什么，因为是我们3个人好不容易碰到一起了，就是没见过，好久没见啊。然后说那个还是老本行吧，先给大家那个奉献一个完整的动漫了，再继续看别的。好，这是国漫还是日漫？反正啥都不知道呢。日漫。行吧，那我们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好，开始。目前这个我们下载的是16集，然后有错的大家告诉我们。12集。哦，12集啊。第一人称射击。啊，是第一人称射击游戏啊？对，是啥呀？是你这在这跟我打岔。语旭说他也没看过，他也不知道。我以为你看过一点。哎呀，这门开没开开？这是一个什么类型？反正真是任何信息都不知道。好像我独自升级呢。电锯人，感觉有点像恐怖片。对，那天粉丝在后台推荐的时候，我就问来着，我说是恐怖电影吗？他说不是。就是如果有看过《寄生兽》的小伙伴，可能说应该能，我觉得应该是差不多的吧，超能力那种。一个月能挣6万。この間売った腎臓が120万。这是啥呀？右目が30万。卖自己吗？看这样。金玉買っていくらで売れたっけ？10万もしなかったんだっけ？就10万不到。啊，那他现在是啊。这个残缺的人。3800。那就别卖了吧，我觉得呀。讲究人。哎呦我去！ポチタ、分かってるって。波奇塔。さっさと殺しちまうか。什么玩意儿？悪魔を1体殺せば。恶魔。だいたい30万。やっぱデビルハンターが一番儲かるな。有点像我独自升级的感觉，但是人家没有他这么惨嘛，他都卖成这样了。发行单位。こいつはトマトの悪魔ですね。番茄恶魔。種から復活するんで焼いといてください。よくやったデンジ。闇市でこいつの死体を売りゃ相当いい値になる。報酬は40万だ。おざっす。そっから借金と利子引いて17万。さらに仲介手数料と事務手数料。借金を払うと不思議だな。もう残り1800円になっちゃった。家に食い物ねえし、今月はこの金で暮らさなきゃいけねえから。1800块。落ちた。今日の飯食パン1枚だぜ。なんで女ガキをデビルハンターに雇ってるんです？俺たちにしている借金を返させてんだよ。正確にはあいつの死んだクソ親父の歌がな。悪魔を飼ってるやつにデビルハンターが務まるんですかね。ちゃんとしたデビルハンターはな、俺たちヤクザ。おい犬、このタバコ食ったら100円やるよ。过去得吃了吧？マジっすか？いただきます。他不说他不会反抗吗？对啊。また悪魔が出たら呼ぶ。逃げたら豚の餌だからな。就实际上我感觉就是电刺的能力肯定是会强一些是吗？就是干掉他们几个应该是没问题，我觉得。要不然人咋杀恶魔呀？
继续抽啊！これで3日は食えるね。俺は死ぬまで女と付き合えねえんだろうな。啊，你还想找对象的事儿呢？缺了一颗肾。他不仅仅是缺了一颗肾呢。还有一个。他这个跟胆大党梦幻联动啊。但没抽象他，只不过是说的那啥一点。这是他小时候。受伤了。他的牙是尖的呢。亀、悪魔は血飲めば傷治るって聞いたことがある。死にたくないなら亀。这就像缔结契约一样吗？变成了伙伴。俺の血はただじゃねえ。これは契約だ。お前を助けてやるから。俺を助けろ。那是流汗还是雨？やっぱ俺も死にたくねえ。哎呀，恶魔！借金のこと考えてもっと寝れない。哎呀，那我睡得挺好。今日寝たら見る夢。你比他不要脸。食パンにジャム塗ってポチタと食って女とイチャイチャしたりして一緒に部屋でゲームして抱かれながら眠るんだ。いいだろ。他有病。这咋说？身体里卖了那么多东西。心脏病。心脏病会吐血吗？不会吧？デンジ、悪魔が出た。仕事だぞ。咋就他能杀恶魔呀？夢くらい見させてほしいよな。倒着。見当たらないっすけど。想玩他呀？どっか隠れたんすかね？应该不至于，这老头应该。もしかしてもう帰っちゃったとか？他不得用它赚钱吗？对啊。デンジよ。看来俺たちはてめえに感謝してんだぜ。はあ。でも俺は犬は臭くて綺麗だ。啥意思啊？就直接就捅死他了，捅他了。那为什么呢？我靠！俺たちヤクザもよ。もっと強くなって稼ぎてえからよ。真的有，他就是恶魔啊！てめえみてえに悪魔と契約することにしたんだ。俺たちが望むのは悪魔の力。僕が望むのはデビルハンター。因为他是恶魔猎人呢。哎呦！デビルハンター君、マジこいつらバカだよ。めっちゃバカ。悪魔の力上げるっつったらさ、自分たちから僕の奴隷になってやがんのな。その力でゾンビになっちゃうんだけどね。僕、ゾンビの悪魔。所以说不要轻易相信这个那啥。デビルハンターは僕ら悪魔殺すから嫌い。だから殺しちゃうんだ。完了，这回只要把他们杀了就不欠钱了。ゴミ箱にでも捨てちゃって。这还能跑呢？这是集各种那啥狙击，还这还有僵尸。
猎人、恶魔，元素有点多啊！哎呀，这边来了。出口啊！电刺。其实僵尸确实是不咋聪明啊，你咋说？那不也有上台阶的功能吗？哎，这个快呀！哎！哎呦！电刺有啥功能啊？你拿那个电锯砍人吧不？杀差不多。他这是做梦呢还是真的呀？这种就是你会很明白，就是下一步是啥，就是那个他的恶魔宠物会跟他融为一体。我说的，你们觉得不会吗？我就觉得他有点惨。是真的惨。我觉得我说那种是不是就跟寄生兽是差不多的？被扔到垃圾堆里了。哎。他喝血，他就能恢复。落ちた。他。落ちた。仕事に行くぜ。砍树去。砍树1个月能挣6万。落ちた。俺は悪魔と戦ってるうちに死ぬかもしれない。波奇塔是不是一个恶魔里的，类似于像赤子或者什么玩意儿之类，就挺厉害的一个恶魔。腹すかして死ぬかもしれねえし、他のデビルハンターに殺されるかもしれねえ。悪魔には死んだ人の体を乗っ取れるやつもいるらしい。ポチタにそれができるんだったら、俺の体をポチタにあげてんだ。墓入った後だったらヤクザも追ってこれ。这不就合体了吗？是把他被砍断的全都恢复了。哎，真的呀！于心厉害。这种在就是原先的漫画里面不算是新奇的东西。ポチタ。俺の体ちゃんと奪えたか？私はデンジの夢の話を聞くのが好きだった。これは契約だ。私の心臓をやる。代わりにデンジの夢を私に見せてくれ。电刺想找个对象。活了。那器官都恢复了吧？就他之前卖掉的那些。肯定是，这断了这都那啥了。这是尾巴。見たんだ。そうか、みんな夢見ちまうんだな。じゃあ悪いことじゃねえ。悪いことじゃねえけど、邪魔すんなら死ね！挖一下子那个电锯，好像不太行。电锯比较多。さすがに食い殺しは死ぬだろう。有点被绞开吧，锯开吧。轰鸣声。这跟那个你看那个，哎呦我去！这是几个电锯啊？2个胳膊，然后腿，变得跟闪大掌的高仓健差不多，更帅。さっきのザコ悪魔が体を乗っ取ったのか？仲間だな。哎呀！轻松睡觉。
是。果然，他这种就是这种形式，那什么砍瓜切菜的感觉很爽，这家伙。感觉电视他也在练习。就跟你切水果的时候，会不会有这个很那啥的，就是你很解压？伸出个大舌头吗？砍他老婆去了。哎呀！那些僵尸怎么样？哎，这他拉一次时间还挺长的。哦，再启动再拉呗。是吧？电锯是那么使吗？哦，那你对，我没使过呀。但是他现在没有手来拉了。デビルハンターとして雇われてるからには悪魔はぶっ殺さねえとね。哎呀，啊，有手，我以为他没有手拉。哎，他也在哈，你也在。你看，就说你，所以你说他这个片儿这个背景是有道理的。嗯，那个是有点过分的血腥了，是吧？嗯。但是就很爽啊！你看，然后它自动就恢复了吗？不知道，还能不能变成人类了？这应该是就是动漫里最开始出的那种管理人员。嗯。先を越されたね。快马对上。生きてるのがいますね。匂いがするね。人でも悪魔でもない匂い。これ君がやったの？让我抱抱。这不是他的梦想之一吗？对。哎呦，这女的很善良啊。啊，融化啊，然后就变人。公安のデビルハンターなんだ。公安上的恶魔猎人。官方的。君の選択肢は2つ。悪魔として私に殺されるか、人として私に飼われるか。饲養这个词儿，ちゃんと餌はあげるよ。吃软饭，这还用选吗？这肯定就选第二项啊。要不你被大姐包养。朝飯はどんなの？不是为了那啥，主要就是喜欢那种感觉。哦，他的梦想不就是蘸着果酱吃面包吗？对。哎呀妈，这太丰盛了。去。啥叫咖啡？这就是梦想。对呀，这不全都是说中他的梦想吗？对，好日子来了。还可以抱抱。结束。这个我猜应该也差不多。可能当时看起来啊，好恶心。结束。又开了一个新的不同的内容。原来是这样，很早的动漫了，这个也是。22年这个啊，那不算早啊，那才3年啊。啊，动漫啊，动画不知道是多少年。对，那应该早些，因为我记着好像原先在少年 Jump 啥的，就是有过这种介绍。就是我还在上学的时候。那是一个遥远的。对呀，你还上学的时候，那都是老黄历了。对。至于你们俩，我那时候应该上小学。
行吧，那开了一个新番，希望大家能喜欢，然后希望大家给我们点赞、投币、加评论，咱们下期再见，拜拜。